不要愁眉苦脸，时光本来就是美好的，应该乐观的面对生活。二，不要相互的抱怨，相遇本来就是最美好的，有缘使得我们之间相互遇见对方。三，不要整天多爱多爱，多想多想，只需要认真的一句话不离开，就可以表达出你的情。四，不要忧虑的太多，好好善待自己，自己不对自己好，谁会对你好？五，不要擦心太多，人的欲望就如高山上滚下的雪球，越滚越大，无法去填满它。六，不要不想拆台，不知道哪天就永远分离了，再去想要去珍惜就没有了。七，不要老与别人进行攀比，只需要每天超越自己就行了，因为这也是一种进步呀。八，不要丁丁吵吵，相识是缘，一晃就老了，何必去争吵。九，不要斤斤计较，这样属于你的时光就越来越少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